老板，刚才发生的事不会是魔术，或是啥高科技全息投影一类的东西吧？老板，你咋了？老板，你别吓我呀！老板，我要被迫继承你的店了吗？手牙龈出血。老板，你牙龈血管都这么粗，怪不得脸皮这么厚呢。要你管！不许吐槽老板，小心我扣你工资啊！去，回去准备准备，我们要出差了。婷婷，你干什么呢？收拾东西，出差。哦，才刚上班就出差呀？嘿嘿嘿，你们老板还真是不等毛干嘿！去，别瞎想，真的是有大业务。不过他一个卖殡葬用品的，能有啥大业务？最近也没听说有啥大人物嗝屁啊。跟你说，怕你不信，那家伙有些本事呢，不知用的啥歪门邪道，蒙得那大老板哭天抢地的求他帮忙，好不威风哎！这不，叫我跟他去那大老板家帮忙打下手。叫个啥？半山别墅。半山别墅，那不是 S 市最高档最有名的符号别墅群吗？一栋别墅好几千万甚至上亿呢！哇塞，你这老板有点东西啊！你跟着他吃香喝辣啦！喂，晚上6点半之前，半山别墅9栋，别迟到了啊！我自己开车过去。混蛋，有车不来接我！哎，别砸手机啊，手机是无辜的。什么？谁允许的？局长，这不是胡来吗？不知道那是第一案发现场。你现在拦住陈元杰他们，千万别让他们进去啊！啊，已经进去了。这，好，你注意保护他们，我马上就到。邵队长，您怎么来了？陈女士，陈老，您这不是在和我开玩笑呢吗？这里是第一案发现场，且不说保护现场的重要性，万一凶手针对您家别墅做埋伏，你们来了不是自投罗网吗？人命关天，您一家人还是赶紧回避吧。赵队长，其实我们已经知道凶手是谁了，但是这凶手恐怕不是你们警方对付得了的。我已经请了大师，他马上就到。好，请大师？陈老，您别是在说凶手是妖魔鬼怪吧？我知道这事儿听起来很匪夷所思，但是……好了，陈老，那些神棍的话也能信的，您还是听我们的，赶快回避吧，不然闹出人命来。哎，这里不能乱进，请你快点离开。